原来是你，看来你运气不错。月上前辈，在下的运气可真不咋好，他长得还算好看，根本就是一个误会，可惜了。哎，前辈，我要杀你，谁敢揍我？你们先走吧，我最期待的就是跟高手过招了。剩下的都交给你们了。我这个人不喜欢被人穷追不舍的感觉，我这是实话实说。谢某专业行管多年，接着留给你了。留不住惊鸿一瞥，与昨日笑眯如烟。这年头当个好人不容易哦。哈，瞧你这记仇劲儿，只要有钱我什么都愿意帮你。好，来签个字据，我可不做亏本的买卖。你是花中悲欢离合，一眼万年的时间。这酒是要品的，我最爱做的就是给人惊喜。好酒量，走了，一路平安。我是你的欠条啊，想要债的时候自然会来找你。等将来你要是还没回家的话，我去找你吧。